本期豆客演绎题目，你快回来，我只是个传说，两首歌曲的高潮部分，通过歌曲情节充分挖掘选手的表演潜能。我刚刚说呀，我有点说错了，说这个平民百姓是主角，当然也少不了我们的指导老师辅导，对不对？来，掌声欢迎欢乐集结号主持人邵文杰，饰演歌星。黑土地主持人张左，饰演疯狂粉丝演员之一，饰演歌星助理。介绍完了，赶紧看我们选手的精彩表现。这位就是今天的主角，本期的豆客，一会儿进入排练间就是他的舞台了，期待他的精彩表现吧。好，这选手已经下场，是不是？很期待他的表现啊！当然了，我们这个辅导老师也要马上的进场。你是那个参赛选手是吧？这是那个，就是我们为您请来的那个声乐指导，这是我们那个辽台著名歌手大白老师。你好，你好。哈哈，咱们的豆豆可真够大牌呀，刚一开始就给豆客来了个下马威呢。你快回来呀。演唱者孙楠对吧？对，你只是个传说演唱者肖沈阳，跟我私底下都是非常要好的朋友。其实我跟他俩论起来的话，可能我爸爸还得叫我一声师兄。主持人的一番话语让选手彻底相信了他们的明星身份，接下来就等着看好戏咯。你先放在这儿听听。你快回来，我一人承受不来。我先来试一试他这个副歌部分。黑夜里祈求黎明快来临，来吧。黑夜里行吗？不行，你可能找不着黑夜的感觉。这样让你戴一下墨镜。对，你找一下黑夜的感觉。找到声音的感觉了吧？有感觉了，开始黑夜里啊！黑夜里，我祈求黎明快来临。哎，不错，豆豆啊，直接咱们就晋升到高潮部分。不错，感觉有点意思，看来墨镜的作用还是蛮大的。你就站在站定，看这个，你把眼镜还给我吧，你别摔了。跟海拔没关系，是底气不足是吧？注意啊！你快回来！你声音没放开，你先下来。你声音怎么能放开？我告诉你啊，就是首先呢，这个人的这个是要唱歌的时候要保持一个体态，良好的体态。良好体态怎么养成呢？就必须要有一个提臀收腹啊，挺胸抬臀啊，先提臀。哎，再收腹，挺胸，抬头，对，喊，你快回来！没想到，咱们今天要练第二首歌。行，我只是个传说，不要疯狂的迷恋我。为什么要疯狂迷恋你呢？因为你很疯狂 ，crazy。I'm a crazy， 就是疯子，懂吗？疯狂野 ，I'm 疯子。哎，回来了！不要疯狂的迷恋我 ，I'm crazy， 耶！你好吗？我只是个船。找到了。说。It's a story. Very easy.明白吗？把你所有的这个把你所有的这个情绪感觉全爆发了，好吧？不要疯狂的迷恋我，我只是个船。太累。好，
现在我就去。对对对，疯狂的很。OK。看你是怎么疯狂的，我看你是怎么把它撕了。接下来，主持人按照预先的计划引导斗客，下面又会发生什么呢？表现让豆客不知所措，是不是也找到了做明星的感觉呢？哎，明星都这样的？啥玩意儿？啥玩意儿？那刚才那人家那是明星，那我买戏了。你呢，现在啊？别连看到状况又突发奇想，对我们的工作人员发出指令，好戏马上就要登场喽！混进来的呢？你这这么严，你咋混进来的？你看，你可别拉倒！哎，哎，好戏不断，精彩连连，连连又下了什么指令？老戏即将登场。我告诉你，我告诉你，大牌位置啊，走了，没人听，谁在听？挺老的。我跟你说，这年头就整人卖书，往上说说词啊，你快回来，管一人承受不来，你快回来，生命因你而精彩，你快回来，把我思念再回来呀，别让我记心空如大海，哎哎哎。很好，很聪明啊，小志一样。但是现在你知道你缺点什么吗？啊，你听我说，因为你跟我对不了话。你跟他现在最好给他来一点小红脸蛋，对不对？哎，对对对，你这老太太哪能这是都老老了，哪老没格了？对不对？你的扮相能是普通的扮相吗？对不对？来，你刚才把我把你把我教你的那个状态，抿嘴，你看啊，这哪儿能？你学过表演吗？没学。你没学过，你让任何一个人看你啊，都是。好，一二三，走。你快回来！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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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空如大海啊！喂，走，空如大海，哎哎哎，大啊！接受能力太快了，真的。哇！脸脸闻到手中的饮料，为何会有如此大的反应？瓶子里究竟装了什么？脸脸又对主持人文杰下了什么指令？好戏马上登场。哥，我平时为了保持好自己的嗓音和这个整体的这个身体的素质，所以我经常会喝一些我自制的一些饮料。这个他知道。啊。我知道。我觉得。
这个饮料是喝完之后肯定保证你今天晚上发挥百分之百出色。发挥这个东西非常非常好。你可以先尝一尝。这都别管我，别管我了。好玩啊！怎么滑落水儿？小心凉拿玩意儿，你再好。什么玩意儿？拿了，切。你喝一口，我你喝一口，我有什么不能喝的？这玩意儿呢？哥，这样，哥，我那个，你喝之前没说句话。为了能让豆客喝下这瓶饮料，我们的豆豆发扬了牺牲自我的精神，真是呸！那个我改吗？我跟你说，这个演出时间到了，哎，走。如果你喝掉的话，不是你留的吧？留的。台长，台长会考虑把你遇到我们台里，好吧？来，哎呀，你还好意思回来呀？你给咱处理的任务啊？你还好意思回来吗？他叫啥名儿？啊？他叫什么名儿？那叫变便利箱。新星。变利箱。以后这个名字在我字典当中就会消失。